领克 Z20 更新到最新的1.8系统，支持了锁车音效。这里给大家展示一下效果。这里我们会用到一个 U 盘，然后将准备好的音频文件放在这个 U 盘中的根目录，然后你去新建一个叫锁车音效的文件夹。然后我们将这个 C 口的 U 盘啊，要记得是 C 口的，因为我们 G20 的这个接口是 Type C 的，我这个是一个转接的也可以。然后我们插到这个下方，插进去，然后来到设置，我们找到这个声音，往下翻，然后有一个锁车音效 ，OK， 可以看到就是这里，它默认自带了有这5个，这上面的这个5个就是它自带的，然后。这个右边是它的说明，这个音频的格式是.wav 的音频文件，然后大小不超过1兆。然后我们将那个音频文件放进去之后，它就会有这些第三方的出来，然后你选择你自己喜欢的去，这样可以去尝试一下。比如刚才选的皮卡丘，然后这个车内试听的声音是比较小的，但你能够确定是这个音频文件就可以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些。然后更多的这个音频的文件方式，我这边也会展示一下。然后有需要的可以去，然后大家可以根据需要就可以自己去选，然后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你自己喜欢的去下载。然后我们选择好了之后，直接将这个 U 盘拔出来就可以了。这个 U 盘不用一直插在上面，将它拔出来。OK， 然后可以看到这一个文件夹就锁定在这上面了。然后需要注意的是，它只能添加一个第三方的，就是。反正这个也很少去变动了，当然如果你想改变的话，就用刚才的方式，我们再重新操作一遍就可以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呢？然后如果你的车辆去支持这个的话，赶紧去试试吧。